本节课教你把三和弦转成原香鼓的注释和弦。首先，在原香鼓素材包里面找到注释和弦的音色，然后把它拖到机架，再回到样式仪这里，把三和弦的音符复制到注释和弦这里，然后把注释和弦的声音发送到混音台，再把音量调低，进入注释和弦的卷帘窗口进行编辑音符。第一步全选音符，第二步缩短音符，第三步复制音符，缩小窗口画面，全选音符，把它往后移动一格，变成反拍音符，缩小窗口画面。放大窗口画面，框选最后2个小节的区域，移动音符位置，变成原香鼓贝斯的节奏型，就是改变它的节奏型，保持音符走向位置不变。然后选择这2个小节的音符，打开窗口的菜单，选择工具，选择快速连奏功能，音符自动生成连奏音符。再把样式4放到轨道4这里，框选所有区域，点击播放。打开机架，打开合成器，找到截止旋钮，右键截止旋钮，选择创建自动化包络线控制，把这个点数值拉到 100%， 再调整曲线弯度。播放试听效果。打开混音台，选择区域，开始混音。用 EQ 均衡器做低切。加入测练器躲避低谷。合起来听一下效果如何？已讲解完毕，谢谢大家观看。